三个方向。副总统赖清德今天下午前往林口市大运选手村社会住宅视察使用现况，他开出了支票，称当选之后会在8年任期内达到社会住宅包租代管以及租金补贴等等3项住宅政策，达到总额100万户的目标，解决居住权益的问题。同时呢，他还会将清安住宅优惠贷款的金额从800万提高到1000万，并且加码1码的利息补贴，要帮助年轻人买房。那面对未来，面对未来，我今天也要提出3个对策。我会扩大清安的住宅优惠贷款，目前是800万的金额啊，同时呢有1/2的利息补贴，那未来我们金额会扩大到1000万，同时再加码1码的利息补助，同时也会扩大社会住宅的政策，还有租金补贴，未来8年我会增加13万户。赖清德也指出，面对未来保障社会民众居住权益的问题呢，他提出这3个对策因应，那也强调希望透过这3项具体的住宅对策，由中央站在第1项解决居住权益的问题，让有需要的民众可以买得到房，也可以租得起房，面对社会住宅也不会有排队排不到的问题。